我跟你说，我这种事儿，你能不能早点通知我呀？又要看发布会，又要参加这种八卦现场，我真的很赶哎。哎，怎么什么也听不见？哎，你能不能坐近一点啊？再近就被李浅发现了。重点是，您知道吗？我刚从发布会现场走的时候，他可还在台上发言呢。 说什么来着？我说什么来着？顾兰，你赶紧假装偶遇李浅，给您身边发定位啊！快点！哎，这画面怎么不动了？哎，他怎么卡住了？这，哎，爸，您别急，您稍安勿躁，我来弄。一会儿就好。我这后面一个，怎么飞？这是我卡。梁先生，请问贵公司的智能家居芯片是自主研发的吗？李小姐，我觉得你特别像他，美丽又甜美。 我听说啊，李总对你很是厚爱，让我羡慕不已。实不相瞒啊，我从小呢，家境贫寒，我父亲去世的早，我母亲一个人带着我和两个哥哥含辛茹苦的给我养大，学术不一。听起来，令堂是一个特别坚强的人。可是，5年前。 因病去世了，他没有看到我今天的成就。你说他那么不容易的给我们带大，我却为他什么都做不了。对不起啊，李小姐，我不应该和你说这些。你出身豪门，你怎么可能会理解像我这样的人？不知道梁先生对观点了解吗？啊，我认为啊，观点和我们连胜是一样的。 都认为万物互联是未来的一个发展趋势，那这是技术在10年之内必须要攻破的一个技术壁垒。那我现在啊，跟你这么讲，如果说咱俩之间可以合作，我愿意为了你重启这条生产线。我现在跟西部谈了一个计划，预计呢在10年之内，为10万个贫困生打造由我们公司出产的智能自行车来完成他们的学业，解决他们的就业。你看怎么样？ 梁先生，实不相瞒，您刚才说了接近2分钟的废话，拐弯抹角，避重就轻。我觉得您对于观顶以及我们所开发的芯片领域，并不是很了解。李小姐，你，哼，抱歉，梁先生，我不想再耽误时间了。哎，李小姐，怎么了？没事吧？我看你就破了呀。李浅，很多年前。 我还是个经济学的学生，老师曾经问我，在求知的道路上，除了天真，还有什么是最重要的？我回答说，是保持理智。今天发现，有时候理智可能是个狗屁。宁成明，宁成明。 宁成明，你快走！哎呀，走啊！顾兰，喂，哎，你说吧，怎么样了？我跟你们说，这可是我这几年见过的最给力的八卦现场了。哎，你赶紧说重点，急什么？ 宁成明把人给揍了，啊，揍了！不过刚才倒是有人来调解过，现在宁成明应该是把李浅送回去了。哎，那你觉得，现在他俩气氛怎么样啊？喂，这么远我能感受到什么气氛呀？等李浅回去，你再好好刺探刺探他吧。我还要去发布会。啊啊，行。<笑> 你说这个木头娃娃都开始打人了，你这招可以啊！爸，我跟你说，现在对方的心态和情绪已经完全崩了，接下来啊，咱就看事态发酵了。爸，可得稳住了。对对对，我们等着。走吧。
怎么不知道你最近还会用暴力解决问题啦？不好意思，我也是头一次知道，原来被气昏头是这种感觉。我看看，疼吗？不疼。疼疼疼疼疼！你还知道疼啊？你怎么回来的？你说呢？为什么要见那个人？我当然是为公司的新产品寻找新的合作方啊。你要是因为节食取消合作的事情，我知道了，我早有备案，你不用因此担心。我不希望你觉得关鼎最近被人取消合作，是因为近期风评的缘故。再说了，任何有可能的合作都值得我去争取啊，不是吗？因为风评取消合作，我也不在乎。还有，你争取的方式就跟别人去相亲。相亲？什么相亲啊？梁亚斌是我大哥推荐给我的。等等，谁告诉你我在相亲的？是我爸还是青青他们？这个人在业内不靠谱，照理来说李俊不应该把这样的人介绍给你认识。除非他有不得不推荐我相亲，又不希望我真的成功的理由。你看到那些报道都不会生气的吗？我的病情是真的，痊愈了也是真的，那报道里写的都是事实，有什么好生气的？我是想说，其实这件事情，算了。啊，姨父，怎么了？没事，慢慢说。好，我知道了，马上就到。请坐。啊，姑娘，我听说你是程明的同事啊。嗯，对，我是宁总的下属。那你们在一块儿多久了？啊，没有没有，我们就是普通的同事关系。叔叔，您别误会。刚才金针的同志说，这两天在网上啊，还有针对程明的一些攻击。我觉得，叔叔，那些全部都是乱写的，你千万别相信。程明他当初决定不在学校教书，出去创业的时候，我就说，迟早会有这么一天。那些报道我也看了，也不都全是瞎说。这孩子吧，在情绪认知上确实有障碍，但如果你在他身边陪上他几天的话，你会发现他确确实实是个挺不错的孩子。实不相瞒，叔叔，其实我也是浩然大学毕业的。哦，林总以前还教过我经济学呢。现在回想起来，他当时的确情绪寡淡，对人严厉，但是是一个认真负责的好老师。如果不是这次网络爆出来，我们也不会知道原来他以前那么的辛苦。姨父，我们先走了。啊，好。孽障，爸爸为了救你命都没了，你还说这种话？亲妈死了，你连一滴眼泪都没有。别说了。畜生！哎，你就该跟你爸一起去。这啊，我们冷静点，别去死。程明，你姨母的话别放在心上啊。他，哎呀，行了，子慧，别闹了，来，你看着我。
走开。我说，你们只要稍作调查呢，就能知道我母亲是没有自理能力的，而且那个账户信息也是被人恶意篡改过的，目的就是为了要陷害我表哥。找你有别的事儿？你是个足不出户的宅男，为什么？这和案情有关吗？我就是不愿意出门，我不喜欢不愿意和那些我觉得没有必要的人去打交道，讨厌社交。明白了，中二病，跟家里人关系不好，母亲住院以后一次也没有去看过，偶尔让宁成明替你跟家里视频一下。你们这些年轻人啊，今天找你来呢，是有些事情需要你配合一下。那配合当然没问题啊，这就但就是能不能我就在家办公，行吗？金针那边现在是什么结果呀？李老师。哦，他们在怀疑草莓。怀疑草莓？你还好吧？没事，没事。成明父母出事的时候，他也在车上。才5岁，我和小慧赶到医院的时候，作为唯一的幸存人和目击者，成明不哭也不闹，完全没有悲伤的情绪。小慧吧，这个人平时情绪就非常的激动，再加上当时听说她妹妹不是死于车祸，而是死于自杀，所以她就情绪一时的激动，就有人说她治不好了。所以我就尝试着教他如何辨识自己的情绪。他很聪明，虽然不能真正的理解什么是喜怒哀乐，但有时候我想啊，这对他来说可能也是一种运气吧。嗯，所以我要就这样长大，长大，在他自己的世界里没有喜怒哀乐，没有痛苦，也没有烦恼。是挺孤独，但是没有难过，起码平安。有时候我想啊，这也许就是我们作为长辈的一点私心吧。李老师，停车，停车。这个世界上没有爱，只有谎言。成明，成明，宁成明，你怎么了，成明？成明。我想自己待会儿。成明，成明，成明，你怎么了？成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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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事吧？你怎么样？摔到哪儿了，成明？
窗外树叶黄了，记得谁在树下说秋叶黄时会结果。门关上枝桠相生，记得谁在门后躲给我幼稚的快乐。恍惚仿佛伸手就抓住，他们说都是假的。一人的我回忆慢慢淹没了我，这个世界上根本没有天助，却说我不想我呼吸失去笑容，越挣扎水越汹涌，过往渐渐蚕食了我，无形的撕裂勒住了心脏，我拆开我一件件撕破伪装，凋零片片像落叶一样。我姨父今天跟你说了很多吧？嗯。还疼吗？好多了。其实我不是很赞同你母亲说的话，但是你姨父说的，我倒是觉得挺有道理的。你会不会和外界一样，也对我和李静凡的关系很好奇啊？有一点吧，毕竟有很多版本的留言。你知道吗？其实我很小的时候，我妈带我去过一次姥爷家里，是南边的大家族，家里利益纷争跟过去一样多。所以在那个家庭里面呢，孝敬父母、养育子女，变成了一件并非出自于亲情血缘，而是被利益所驱动的事情。亲戚之间都是面和心不和，好像个个都要将你踩在脚底下一样，完全看不出大家是一个娘胎所生的，反而像是世代仇敌。不过我妈妈呢，她自己对于拒绝联姻、和李静凡自由恋爱，还有离经叛道生下我这件事情，可得意了。但是，这位人大小姐很快就发现了，养孩子真的不是那么容易的。小的时候，李静凡偷偷来看过我们，其实我妈妈也知道。但是，在我18岁之前，关于我的父亲究竟是谁这件事，他从来都没有告诉过实话。我长大之后呢，可能是小说看多了吧，我曾经猜想过，也许我的父亲是另外一个大家族的长子，他们两个之间的关系就跟罗密欧与朱丽叶一样。总而言之，他不想告诉我，可能是不希望我复制他的人生吧。怎么样，我是不是特聪明？有一点。后来我妈就生病了，监督症。妈，妈，你怎么了？妈，别告诉他，千万别告诉他。直到我妈去世，我才知道，她那个时候都已经快答应李静凡的求婚了。总而言之呢，我
我妈妈就是一个让人琢磨不透的奇女子，又美丽又优雅，同时呢逻辑又很清奇。而且啊，她自己明明就很热衷于体面，却总是教导我说，人要灵活，不要总是拘泥于面子。仔细想想，可能就跟你之前所说的，她一生都是在努力的让我不要变成和她一样的人吧。其实现在想想，我当时真的是见过伯母。你见过她？什么时候？你记不记得你大二那年给我交论文晕倒那次？她妈妈一直在市医院，渐冻症，母女俩相依为命，但人还是挺乐观的。任女士，任女士，今天的一小时探视时间还没到，她说过你可以进去。病人体力有限，希望别待太久。你一定就是进来让我女儿头疼的宁老师吧？我一直以为令爱是一个聪明却不上进的姑娘，但现在看来好像是个误会。我了解了一些关于李显父亲的情况，任女士，我是不会放弃对李显学业要求的，所以我想跟您商量一下，让李浅辞去他的兼职，去申请奖学金，或者转移一些压力给他的父亲。这事儿我和他聊过，但是他不同意。主要怪我，有时候很多事儿一旦过了那个时机，就显得特别不合时宜了。他不恨他的父亲，但是没什么感情，这也怪我。其实我认为，没有情感也未必就不能继续生活。能拥有李浅这样的女儿，这是我今生除了遇见那个人以外最幸运的事。可惜我是一个不称职又极为自私的母亲。也不尽然，毕竟本质上每个人都是一座孤岛，不是所有人都需要父母的。或许正好是您的孱弱让李浅被迫只能选择变强。李浅跟我说过好多你的事，说你从不笑但也不是生气，像一块石头却异常精明。今天见或许你们很像，不知道为什么我总觉得我们之间很有缘分。如果你有机会见到他父亲，遇到了什么困难，你就告诉他我是认可你的。我的时间不多，宁老师，你就当和我从来都没有见过面吧，别太为难我女儿了，好吗？可是他跟你说，他觉得自己很自私，我完全没有这样觉得。我们每个人都没有办法选择自己的父母，父母也没有办法选择子女，一切都是在人性驱使下的社会群体家族游戏。在自立的原则里，每一个人的自私行为都有充分的理由。不过好在你的母亲有她的底线。宁老师，你的妈妈虽然因为自己的遭遇就教导你，实际上没有真正的爱。站在他的角度，他可能也是希望你不要遭受同样的痛苦。你可以拒绝原谅，但是千万不要因此惩罚自己。这是他留给我的最后一句话，从此我也就拒绝了所有的喜怒哀乐，
包括谎言所带来的那种不真实情绪所转化出的情感。从此一个人走在无尽黑夜，去选择相信科学能够理解的，可以解释的，不对任何的爱恨喜恶包括人产生好奇。可是你这样不会觉得孤独吗？那个时候习惯了，现在想想，在遇到你之前真的很孤独。刚才人这么多，我是怕你站不稳。不好意思打扰了，青青。不是你们俩真的还是假的呀？什么真的假的？小杨，事情发展到哪一步了？总的来说，网上已经炸了。就凭一张照片？也并不简单的说是一张照片的事儿，那就和平时一样，你给我们阐述一下具体情况。大家请看。宁总、李总，目前舆论还在发酵，从昨天曝光宁总的看诊经历和今天的事情来看，整件事情一定是有人在策划连续性的舆论攻击。关于我的病，昨天请医生出的加急的诊断证明。这太好了，既然是诊断病情已经痊愈的权威证明，是不是官方发布会更好一些？不，过于官方会引起反效果。这件事情我们一定要设计路径，让网民觉得是自己挖出来的。那现在就剩最后一个问题了。您二位实话告诉我，你们之间是真的恋爱了吗？没有。是的。你们俩再好好想想。是的。没有。我们俩没恋爱，接下来该怎么办？既然那件事情是假的，那么我们的策略就是要把假的说成是真的。糟了！为什么遇见了你？是不是命中注定？那些纠缠和不安的情绪，变得有诗意。